大家好，我是热爱后期的老蒋。今天我们利用 PR 来制作一个模拟打电话的音频效果。我们进入 PR， 这里呢我已经准备好了一段视频，我们先来听一下这段视频它的效果是什么样的。那么这样呢，两边就是我们想要的，中间呢就是我们给它抠除的。好，现在这个视频中的音频效果就是这样的。接下来呢，我们选中视频当中的音频，然后找到基本声音面板。如果大家找不到基本声音面板，可以点击这个窗口，然后这里呢就有一个基本声音，我们点击一下，这样呢在软件的右侧就有了基本声音面板。我们直接点击对话，然后在对话下方有一个预设，我们点击这个下拉菜单，这里呢就有一个电话，我们直接选择这个电话。现在呢我们再来听一下这段视频的声音。接下来呢，我们需要把蒙版路径给它打开。现在呢这段视频的声音就变成了模拟电话的声音了。其实呢这里的预设除了可以选择从电话这个预设之外，还可以选择通过内部通话系统，它们的效果是一样的。我们来听一下。打开完之后呢，我们发现之前绘制的蒙版找不到了。效果是差不多的。通过这样的方式呢，我们可以一键的将我们的声音转化为模拟电话的声音这个方法还是比较简单的。好了，今天的教程就是这些。如果大家觉得我的教程还不错的话呢，希望大家可以对我的视频点赞、收藏、转发、评论。我是热爱后期的老蒋，我们下期再见。